用上话给蒋师长，跟他说声谢谢，一次又一次的麻烦他。师座的个性呢就是这样，有恩必报，他也不希望你记在心上。但是他再三强调，现在上海滩群雄并起，各个派系都争功诿过，你的身份复杂，到时候肯定动辄得咎，所以他劝你早点回家。万一船票车票弄不到，你就联系我。可以。好了，我要先帮小姐办出院了，不能送你了，再见。伯总，你看你，你总是不愿意跟我说再见。我说过了，我们一南一北的，再见面肯定又是战乱，我真的不想再打仗。我往这边走，去跟杨副院长辞信。保重。啊，苏医生，请您稍等一会儿，杨副院长正在会客。不用了。那麻烦你跟杨副院长讲一声，说我跟他辞信。好的。出去！马上给我出去！杨哥，我们都是台湾人嘛，你给我一次机会啊！出去！杨哥，杨哥！叔叔，他阴。你呀，越来越帅了，我一下子还认不出来呢。对了，你这孩子也不给家里写封信，仗打完了还不回家，待在上海干啥？你知不知道你妈有多担心你啊？年纪也把了，天天往码头跑，坐在那儿哭，还不都是为了你？叔叔，我妈跟阿杰他们好吗？哎，都好，大家都很好，都在等你回去呢。哎，太英，你妈妈如果知道你平安无事啊，她一定会非常的开心。叔叔，你怎么来上海？哎呀，还不是因为生意上出了问题，开往上海的船又停航，我又没别的法子，只好冒险呢搭走私船赶了过来。因为陆军医院是生意上的大客户啊，刚刚那个杨志杰呢，在我这里进货。也进了好多年了，一直也没什么问题，哪知道最近我卖给他的一批血清出了问题，听说死了一个人了。叔叔，那血清是你卖给医院的？哎呀呀呀，我也是被骗的，我亏大了。叔叔，钱赔了还可以赚回来，但是你去想想看，那打错血清的病人赔掉的是一条命。哎呀，我知道我知道，哎，乱世一切都是命运，谁希望发生这种事啊？你说说看，一颗子弹值多少钱？人要是运气不好碰上了一颗子弹，咻一声命就没了。就算是乱世，我们做人的道理还是一样，这是我爸教我的。叔叔，我觉得你应该去上柱香说声抱歉。哎呀，你这孩子个性怎么跟你爸一模一样啊？我真是拿你们父子俩一点办法也没有。还好啊，家里还有人赚钱给你爸这样的好人去做功德。哎，叔叔我也是不得已的，我爸现在已经不能做功德。叔叔，你要自己去，你要不去，怎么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？我真的不去不行啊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听你的，我去做一下功德啊。笑一个，啊？哎，台昌，他不是跟你同一个连队吗？
大哥他。他怎么了？大哥，把话说清楚啊。我跟大哥他在战场上失散，我也找不到他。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要节哀啊！啊，这些金条呢，就当做是我的赔偿了，啊，你无事，对不起，我叔叔做了不可宽恕的事，我知道这金条救不回你妈。但是，请你务必收下，坚强一点，活下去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咱们该做的都做了，走了走了，走了。我们的心里得到安慰就行了啊！走了走了走了。我告诉你啊，这几天呢，你就先住到我们的商会后厢房啊。那如果有人问起你呢，你就告诉他们说你是我以前商会的伙计，千万别告诉人家你当过日本兵啊。我知道，我会拖累你。哎呀，太英啊，你可千万不要误会叔叔啊。叔叔是个做生意的，很多事情呢总是比较不方便嘛啊。啊，对了，回去之后呢。你要记得告诉你妈啊，是我找到你收留你的。你放心，我去跟他讲。你能了解就好。说实话，在这种乱世啊，需要考虑的事情可多着呢啊啊啊！还有，等一下呢，你遇到了婶婶，不管她说了什么，你都别理她啊，当她在放屁，懂吗？小心点啊，不要把我的门给撞坏了，行不行啊？哎呦呦呦呦呦，你在干什么啊你？你还在换东换西的，死到临头了还不觉醒啊你？千万要记得，现在这种局面做事情一定要低调，找死啊你！换浴缸啊！人家上海有钱人现在都用浴缸洗澡，谁还用木桶啊？我怎么听都没听过。哼，婶婶，你怎么找到他的？哎呀，说来话长了，回头告诉你。太英，我先带你到后厢房洗个澡。你做再多，他妈妈也会看不起我们。你少啰嗦了。婶婶，你误会我母亲了。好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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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干什么你？来来来来，换套新的衣服啊！这件是我的，你穿起来可能大了点。没事，叔叔呢，明天带你到街上买一件新的。那这钱呢，你留在身上备用。叔叔不用了，我的衣服都还可以穿。那怎么行呢？那衣服快扔掉，带晦气，千万别穿啊！叔叔告诉你啊，明天呢，我要去武汉谈生意啊。哎呀，杨院长啊，之前呢就一直告诉我，他想要一批疟疾的特效药，货是找到了。哎呀，谁知道货还没出，之前卖给他的毒蛇血清打死人呢，
这下子我必须要再去找新的买家，七天之后呢我就回来，你乖乖等我啊，等去台湾的船通航之后咱们就一起回基隆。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做这样的生意了。啊哈哈哈你的心意呢叔叔明白，叔叔会把它摆在心里面啊，叔叔以后一定会多注意啊。不过呢叔叔也是不得已的，你没听说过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呀、啊、你还年轻，以后你就懂了啊。你先去洗澡吧啊。对了，这封信呢是台杰写给你跟台昌的啊，谁知道退回台湾商会了，你看看啊。这台杰写的啊，我先走了啊。相关战犯以换取日方对其发动内战的支持，搜集的情报一旦确凿，网通过你方报纸公布于众，并查晋察冀地区所需疟疾特效药一事已经办妥，我会尽快安排送去你处，请放心。是我特意为你沏的西湖龙井茶。你累了吧？我给你按摩啊。啊，你坐这儿，你坐这儿啊。哦，哦。哎呀，一大早又是沏茶，又是按摩，什么事儿？说吧。爸，我就是怕你军务太繁忙了。把一些事情给疏忽了。疏忽什么了？你不知道啊，就是救了你救了我的那个苏医生，他现在被陆军医院给赶出来了，可惨了。我知道。你知道你为什么不帮他呀？是你是在保安处那儿签了个字把他给保下来了，那可是他那个台湾口音，还有他那个脾气，到时候真要被什么军统中统的人抓到了，还不得把他当间谍呀？再说了，你看他在上海举目无亲的，他又是我们的恩人，你怎么对恩人置之不理呢？你怎么就知道我置之不理了？啊？哼，他跟那个汉民说呀，不想麻烦我，可是我呢，早就跟他说好了，已经赶到他的住处了。你再怎么着呢，我也要把我的恩人请进家来啊，尽尽地主之谊吧。我就知道我爸这人啊，肯定是那种受人之恩必会涌泉相报的人。嘿，哎，跟你说吧，我太为你骄傲了吧。你现在是不朗诵风花雪月的诗了，该拍马屁了啊。杨先生啊，好久没来了啊！这不是医院工作忙吗？这是上次我借你的书，已经过去三个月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没关系，战争一结束，看书的人多了很多，这书倒变得紧张了。杨先生，这是您上次托我帮您找的书。
告诉老林，我已经找到路子了，只是最近敌人查得非常严，让他放心，我会尽快解决的。好，就是这个了，谢谢了啊。好，您多保重。好。信不信以后有机会的话我再多教你些曲子。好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明天我就要离开这儿。明天我也要出院了，那我们以后还有机会见面吗？离开这里你是直接回老家吗？今晚金融航运全部停运了，我下下午也回不了。那你下一步打算怎么办呢？我想总会有办法。先生，啊，嗯，喝着这乌龙茶，让我想起故乡的味道啊。想不到，你和苏庆贵是叔侄，想不到你们是一家人。我叔是生意人，所以做事情比较圆滑。严副院长，那批选亲他也是从别人那边进的货，非常抱歉，我叔叔他也不知道那批选亲有问题。我想也是，我从他那里订货已经几年了，从来都没有出过问题的。我家做汉仪已经第五代了，我想我叔叔他不会不讲义德。我听刘护士讲，他去上香还给他金条，算是有天良啊。还有啊，之前他已经帮我找到了一批止疟疾的特效药，你回去告诉他照常进货。严副院长，你愿意原谅我叔叔，他一定很开心。珍珍，要回来也不说一声，我可没做你的饭。没关系啊，我刚在外面吃过。以后走边门。对不起，珍珍，你刚说什么？哼，我说啊，你以后回来记得要走边门。你是嫌我们的麻烦还不够多吗？苏台英，你找谁呀？你们怎么会来这里？是杨院长，他告诉我们的。我爸想找一个人，那还不容易吗？我爸说了，今天他要请你去我们家吃饭。我奉蒋师长之命，邀请苏台英医生到蒋府做客。哪一位蒋师长啊？等苏医生回来再告诉你啊。请吧，苏医生，车已经在外面候着了。走了。
算什么时候回家呀？我也不知道。我不知道你的心结是什么，但是多半和战争分不开。一首歌唱好了，上不了两三日，更何况是这么惨烈的战争，那是说结束就能结束得了的。它留在人的心里，尤其是像我们这样上过战场的人。有些事情就像鬼一样，总在这儿缠绕很久很久，也许一辈子逃不出甩不开。你必须学会放下，你必须学会快快活活地活下去。要是放不下，那就假装的啊。你已经受了很多苦了，没有理由让你的亲戚朋友还有关心你的人和你一起不痛苦。回家给亲人们一个笑脸，告诉他们你过得不错。这是每一个从战场上活着的人应该做的事情。你也是这样做的。我夫人好。好。夫人好。好。夫人好。好。哎，夫人你好。好。爸，你给我讲讲吧。我告诉你啊。当时那个炮弹炸的弹坑有这么大。妈。夫人。妈，这下好了，我们全家终于团聚了。在你爸这儿玩疯了，怕是把我给忘了。哎呀，没有，你是我妈妈，我怎么可能会把你忘了呢？从小你就跟你爹亲，我这个做妈的这么多年享受的可是后母的待遇。嗯，自己说，这回私自跑这么老远，该怎么罚？夫人，师座，饭好了。先吃饭，饭凉了一会儿。对对对对，吃饭吃饭，先吃饭啊。还有一个人要来呢。谁啊？乐昌表哥。乐昌也来了呀？怎么没跟你一块来啊？乐昌这孩子特别有心。说是有礼物要送，都是一家人嘛。我这回来的机票还是他买的呢，一顿饭总归是要等的。哎呀，来了。好。哎，慢点，慢点抬，慢点。哎，小心脚下啊。哎，慢点。小心啊，小心那边台阶儿。表姨，表姨夫好。乐成啊，这些是什么东西啊？我的一点心意，整套的海南黄花梨，还有明朝的小叶紫檀。哎，慢点，慢点。让大家等这么久，就是因为运送这些物件，真是不好意思。小文，叫人呢。乐昌表哥，你不记得了？记得，不是小时候经常被我欺负的吗？这孩子说什么呢？小文，好久不见了。这位是？汉明哥，我爸爸的副官。啊，你就是张副官，常听表姨提起你。我叫严乐昌，你好。你好。
汉敏啊，你们俩年纪差不多吧，就直呼名字吧，啊，好不好？好。嗯。汉敏，你把楼下的房间收拾收拾给乐昌。乐昌，今天晚上就别走了，住这儿。不用了，那多不好意思啊。怎么会？明明这房间汉明哥住着呢。哎呀，我以为汉明住军营呢。都怪我没了解清楚。没关系，我还是回军营住吧。啊，让严表哥在这住。那怎么行啊？哦，他来了你就要搬走啊？凭什么呀？是吧，爸？哎呀，小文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好了，表姨，我们不要争了，都是一家人。况且我已经在外边订了酒店了，你要是想我了，以后我经常来看你。好啊。那个，你在外面订酒店了？啊，订了都哈。那就这样吧，都订了好不好？肚子饿了，吃饭吃饭啊，吃饭，走走走，走走走，吃吧，好好。来，小文，快进来。敬你一杯，好好好啊，表姨，来，就把这儿当成自己的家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哎，吃吧，啊，吃吧，随便吃啊，来来，吃菜。我知道你肚子饿了，多吃一点啊。哎，对对对，吃菜吃菜啊。小店今天已经打烊了。这个不是人吗？您看，突然间想起我妈做的面线，同行后回到基隆就可以吃到，回家只是时间的问题，你总会跟你的家人团聚的。你家呢？我没有家人。六岁那年，全村闹了饥荒，全家人都死光了。是师座路过时，在满村的饿殍里面发现了我，收留了我。如果没有师座，我也活不到今天。听起来，我想比你幸福一点。来。你跟江小姐从小就认识。嗯，小文她很善良。师座刚把我捡回来的时候，一直不肯讲话。小文那时候还不会讲话，想必她也知道我没有家人，一定很难过。所以她用那只小手一直牵着我，始终没有放开过。那双手很温柔。
那事儿我就在想，这辈子我都要保护好这个好妹妹。我在秦王的家也有一个小妹，是我大哥的未婚妻，一直在等我大哥回去。可惜我大哥再也回不去了。 我想他也不光是等你哥回去，他也等着你回去。也许吧。来，怎么样？有什么打算？我知道一个租金很便宜的地方。租金很便宜的地方。 我觉得乐昌对咱们家小文是真心的，我想把女儿嫁给他，你觉得呢？嗯，啊，好啊，有为青年嘛，人长得也不错呀，还行吗？啊，挺精神的，尤其穿上的军装啊，标志。什么军装？哪有啊？嗯，没有吗？嗯，哎。 明明记得穿的是军装啊！人家穿的是西装。对啊，是西装啊。扎个武装带嘛，是不是？胡说八道！穿西装哪有扎武装带的？你说的那个是穿军装的汉民。哦，嗨，都给弄混了。你说，是是是是是，他那个是商人是吧？ 商人怎么了？哎，你刚才说到这个汉民，汉民也不错啊，啊，小伙挺精神。那最近来说，前些日子小文病了，汉民豁了命救他呀。是，可一个人能有几条命豁出去啊？如果你能担当未来的十年天下太平，汉民永远不用上战场打仗，那把小文嫁给他也无妨啊。 不然女儿前半生为你操心，后半生得为她操心，注定一辈子活得战战兢兢的。你乐意啊？嗯，对，是是是。可是这个孩子大了呀，他有自个儿的想法，有自个儿的喜爱。其实这事儿我觉得咱俩就别管了啊，孩子的终身大事自己做主，咱们就不操心了啊。那可不行。 他满脑子的小说电影那一套，你说那些东西看看也就罢了，真的在生活里照着演，那怎么得了？我不管，我不管，他将来肯定得后悔。你说，我这是什么记性啊？啊，我还纳闷呢。你说，怎么穿着西装还扎着武装带呢？哎呀，真是老了呀！胡说什么啊？ 您哪老了？要真是觉得自己老啊，就去天津给我爹上柱香，认个错。我认什么错啊？我光明正大的，我娶你的时候，我跟老丈人说了，我一定要让醒妃当上中将夫人，中将就中将，不当中将就不上香。哎，轻点，轻点。哎，你这个老傻瓜。哎。 这两年呢，你一定吃了不少的苦。从这个上海到重庆一路，你们怎么过来的？怎么说呢？就是一天一天掰着手指头数日子过的呗。哎呀，电报里不是都跟你说过了吗？报喜不报忧啊。 你什么事儿都藏在心里的毛病，我还不知道啊。再说电报能说什么事儿啊？嗯，这两年你辛苦了。还说什么呢？我们娘俩过的日子好着呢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哎，有血了吧？啊，你。
你看看流血了吧？不是，哎，你，这高阶说简直是胡闹啊！爸，你那个派令下来了吗？没有。哦，妈妈说还想问问你什么时候下来呢？谁问也没有。哎呀，爸，我在跟您说话呢，您老拿着报纸，报纸比我好看啊。哎，那得分时候，这会儿啊，报纸好看。嗯。没家教，全是让你给惯的。妈，我这关心国家大事呢。你看这上面写的，说什么便衣特务光天化日之下就开始开枪啊杀人，还说是汉奸拒捕呢。哎，天天搞苏奸，中统啊军统啊，搞得鸡飞狗跳的，老百姓还能有安全感呢？不打仗你就少操这份闲心。金星，你怎么没跟我说你上了沪江日报？要不是乐昌细心，我还不知道呢。哎，一个月前的报纸都被你翻出来了。接受个常州城无惊无险的有什么好说的？你看你爸这张照片多威武啊，说是中华军魂也不为过。我已经让汉民去沪江日报接下拿底片，到时候放大了挂在家里多好啊。最好呢再约几个记者到咱们家帮你爸写一篇报道。行了行了啊，搞个照片就行了。你真找个记者来，我说什么呀？我跟他说我打了多少多少鬼子，我唱得开嘴吗？就是啊，太庸俗了。真是庸俗。谁庸俗啊？怎么跟你妈说话呢？啊，对，你们爷俩都清高都淡薄，只有我这个老妈子俗不可耐。早听说你上了报纸，我翻来覆去的找，连饭都没吃，就是为了这张照片。那你说我图什么呢？自古以来打完仗当兵的都是鸟尽弓藏的命，现在军变师师变旅，别再无端端的裁掉上百人。可是爸爸战功那么多呢，谁能弄得了他呀？就他这个倔脾气，这么多年还不知道得罪多少人了呢，万一碰上管真别的是个仇人，随便找个理由让他告老还乡，那时候战功有什么用啊？这个时候呢，多份名气就多了份保障，人人皆知的抗战英雄，谁敢先裁掉啊？我这么做还不是为了你爸？嫌我俗。来，咱们喝粥，这不庸俗啊！来，夫人，拍照片的记者叫海英，就在上海的沪江日报工作。不要找他了，底片我不要了。啊，要。当然得要了。阿明，你马上找他去。是。得要。报告，严乐昌先生来了。快请。是。以后乐昌来了就不用通报了，都是自家人啊。妈，我吃好了，我去图书馆了。等会儿，现在外面那么乱，你一个女孩出去多不安全啊，正好让你表哥陪着你。妈，表哥当保镖实在是太大材小用了。那算了算了，我不去了。表姨，乐昌。表姨父，张副官小文，大家都在。哎，小飞啊，我得去趟军营，你招呼乐昌吧。啊，爸，你妈妈的话是最高指示啊，谁都得听，对吧？嗯，走了啊。叫你爸也没用，除非表哥陪着，不然你哪儿都别去。那我和明哥一起去。你跟我一起去找宋太英啊。这是不是有点不太合适啊？鬼鬼祟祟的说什么呢？乐昌，小文要出去你陪着，别让我担心啊。好。海明，哎，你去拿市长的照片吧。是。小文，你打算去哪儿？去啊！
爱的酒。